到了兰州，除了牛肉面还要吃什么？手抓。什么手抓？东乡手抓。东乡手抓啊！我跟你讲，兰州的那个手抓羊肉，我跟你讲，哇，那个非常的香啊！今天带你们去感受一下兰州的东乡手抓。我跟你讲，你如果来了兰州不吃一下那个东乡手抓的话，真的没有来兰州，很遗憾啊！就像不吃牛肉面，遗憾终身；不吃手抓，终身遗憾，知道吗？哎哎哎，老春台，对对，就这个店，老店，一斤肋条，一斤羊脖，资格的东乡手抓，我跟你讲，哇，肋条，肥瘦相间的，嗯，太香了，嗯，根本不需要一点辣椒，好香啊，嗯，但是看起来。买味儿是吧？嗯，哇，它这个油质感好丰富。你尝一口，哇，好吃吧？绝了，绝了是吧？我来撒点这个椒盐，他说，撒点辣椒，哇，它吃原味都已经很厉害了。来，再来一条，哇，东乡手抓，来来来来来，来呀，看啊，嗯。是吧？他说这是椒盐，确实有点咸。哇！它这个肉里面好香的。好香，对，就是因为它炖了大量的花椒啊。嗯。然后吃起来不会觉得很腻。不腻。这个手抓，哇！我觉得真的只有来吃过的才知道。嗯，对，这也是只有来吃过、来过兰州吃过东乡手抓的，您才知道这里的手抓真的非常的烂。反正你到了兰州。到小西湖这一带，做手抓的都不差。我记得去年我们去，前年我们去找一个很小的店，你还记得吗？那没有排斥，很小很小的店都很好吃。我跟你说不一样嘛，来，继续，肋条搞完，搞羊脖，手抓羊脖，看一下。嗯，感觉羊脖肉更香，但是没有那个那么入味。对吧？很有香，肉，哎，羊脖只是要稍微投一点这个椒盐粉，啊，感觉没有那个入味。对对，那个肋条更入味一点，是吧？搁这个投点那个大椒粉，嗯，哇，你去其他地方吃那个手抓，我想。你吃两一两头就打闷了，就很腻，很腻。它这个完全不一样，你感觉想一直想吃，知道为什么？因为它煮的时候放了很多花椒，而且它这个花椒又不麻，特别的香，知道吗？为什么它放那么多花椒？我想炖肉放花椒能提出这个鲜味，你知道吗？老板，再给我们加一斤肋条。我说了，兰州就是整个西北的美食重镇，啊，是吧？你看全国这么多地方。兰州我来过三次，是吧？其他哪个城市我去过三次？只有兰州，是一个你来了还想来的地方。好，谢谢啊！哇，你看，你看，啊，哇，真的是有很多花椒的，是不是？哦，我知道了，这个肉香主要是花椒，很多花椒，对吧？花椒和肉这一种结合的激发出来的香味，嗯。那意思说，下次在家里面炖汤的时候也要放花椒。我们重庆炖汤啊，炖猪蹄、炖排骨都要放花椒。你刚才说这个很麻吗？啊？你看他这里的这个素菜都放了花椒的，你知道吗？五毒椒，甘肃的特产，五毒花椒很好的，对吗？哇哇，今天他那个五毒椒好好，麻度、香度，而且颜色很好。我想以前重庆火锅最好的用茂文椒，这茂文椒产量不够，所以现在的重庆火锅基本就是用的那个五毒椒，知道吗？这些知识一定要给你们普及一下，是吧？花椒是中国的，而且发源地就在整个甘肃，是吧？甘肃以及秦岭一带，海椒、辣椒是舶来品，知道吗？所以说花椒味儿才是中国味儿，知道吗？地道中国味儿，知道吧？嗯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哇，今天就不搞饭了啊，搞那个炒面片，哇，嗯，嗯，他这个炒面片。是那种青椒香味的，是吧？哇！哎呀，这个配着这个手抓吃，知道吗？
下次再来兰州什么时候？啊？想吃的时候又来了。你们我们粉丝朋友想看的时候又来，想吃的时候又来，是吧？太爽了！你在兰州吃了他们的手抓，你才知道什么是中国的心，兰州的味儿，地道中国味儿，知道吧？中国味儿，是吧？哇！今日消费255元，好品，我们要了三斤羊，一份炒的白菜，一份面片，两个三宝台，一个饮料，哇，性价比太高了。